我只是给古代服役的工人每天提供无限量拼好饭套餐，并且丧心病狂地要求他们每天必须干满8个小时，一周甚至只给2天休息时间。然而工人们却怕我寒冷，贴心的强行给我披上了一件黄色的衣服。从那以后，剧情彻底失控了。我给他们一盒盒饭，他们给我拉来了一支军队；我空投了一堆巧克力，他们直接把敌国的经济给干崩了。公子，公子，你醒了。这是哪儿？我们要去哪里？自助餐系统已绑定，初始福利：免费拼好饭套餐，无限量畅吃。A 套餐1大荤3素菜 ，B 套餐2小荤2素菜 ，C 套餐1小荤3素菜，附赠可乐。公子，您忘了，我们要去服徭役啊！您可是咱们的带队人啊！路途中您突然就晕倒了，队伍里连个懂医术的都没有，您硬生生躺了1天1夜，大伙儿都束手无策。没想到今晚您终于挺过来了。啥玩意儿？徭役？你给我捋一遍！我是谁？外面那些人又是干嘛的？公子，您别吓小的，您是咱们郡阳县的亭长啊！县令老爷下了死命令，让您亲自押送外面那50个壮丁去修陵墓。我，亭长，押送50个壮丁去修陵墓？对啊，小的牛福是从小伺候您的家丁啊，您全忘了？公子，您刚醒，别是饿出失魂症了吧？要不小仙去给您拿点吃的垫垫肚子。这是啥？公子，是杂粮饼，咱们走了10几天，带的口粮早吃的差不多了。这2个还是我偷偷抠下来给您留的，您将就对付一口，等明天到了地方就有官粮可以领了。丑是丑了点儿，但好歹是古代纯天然无公害绿色食品。这饼里不仅掺了麦须，好像还混着沙子。刚开始嚼，嗓子眼被涩得发疼，但凭良心说，嚼到最后确实有股子粮食本真的麦香。可这玩意儿偶尔尝个新鲜还行，长期吃，我的牙非得报废不可。牛福，你怎么不吃？公子您吃，我不饿。你没吃饭？没事，咱们苦命人1、2天不吃饭饿不死。哼，巧了不是？老子现在别的不行，但唯独管饱这件事绰绰有余。我现在又干又渴，直接先来杯竹筒冰可乐提取。来，你吃这个。公子，您这些鲜人食食是打哪儿来的？废什么话，让你吃你就吃，我还有事要问，你别饿死了没人回话。白白米饭，白白米饭。看啥呀？你倒是吃啊，饭都凉了。公子，您对小人真的是太好了，小人就是粉身碎骨，也不知以后该如何报答您的大恩至德啊！这是有什么？一个10块钱还包邮的垃圾盒饭而已，搞得像我赐了他免死金牌一样。公子，这等珍馐，小人不敢僭越，这肉您留着吃。别，我胃口不好，吃不了太油腻的东西。你不吃我扔了啊！别扔！好吃吗？好吃，太好吃了！公子，牛福活了30多年，第一次吃到如此美味的东西，就算是天王老子吃的，也不过如此了吧？好吃就好，这边还有一盒，记得也全都干掉，1粒米都别剩。公子，厅长，他想跑，被我们捉了回来。我没有想跑，实在饿得受不了了，想找找周围有什么吃的东西。你就是想跑！盯住我，告诉你，连坐的规矩你不是不懂，你一个人跑了，咱们这50号人全得被砍头。这些哪里是人？这露出来的四肢，连皮包骨头这4个字都算夸奖了。这是走进了18层地狱吗？太惨了！你们这是要去服徭役，站都站不稳了，风一吹就散架，到了地方怎么扛石头干活？厅长，您别看小人瘦，小人这骨头里藏的都是力气。走，带我去看看其他人。盯住，还装死！赶紧起身给公子带路。这零下好几度的冰天雪地里，这50个服徭役的汉子，竟然连个草棚都没有吗？竟然只能蜷缩在一起抱团取暖。你们今天吃饭了吗？公子，咱们赶路匆忙，县里也不给拨足口粮，大伙儿已经2、3天没见过1粒正经粮食了。那你们这几天靠什么活命？野菜啃，树皮嚼。
观音土宴。老天既然把我丢到这个地方，那老子就不能眼睁睁看着这群人在我面前吃土。牛福，去维持秩序，让所有人排好队，准备开饭。吃饱了，咱们再算其他的账。都起来，排好队，公子要给你们发吃的了。自古以来，哪有押送官给咱们泥腿子吃饱饭的？对呀，不会吃完就送咱们上路吧？哪来那么多废话？每人2盒。这是肉，还有绿油油的大白米菜。就算是咱们郡阳县最大的地主老爷，逢年过节也未必摆得出这等席台呢。这等鲜人饭菜，这谁敢下口啊？各位，今天每人就限2盒，吃不饱也不多给。我是怕你们饿太久，猛吃把胃给撑炸了。等过几天身体恢复了，我保证管饱。厅长，您说实话吧，咱们是不是要造反了？您给句痛快话，吃完这顿断头饭要杀谁？只干饭不造反，都没配筷子，自己折2根树枝当筷子，给我赶紧吃！老天爷啊，大鸡腿，白大米！我叮嘱这辈子第一次吃细粮啊！早知道服徭役能吃上白米饭，我全家老小都来修陵墓了。娘娘，您在天之灵看见了吗？儿子吃上肉了。您怎么在吃那个？把这等王豪才能吃上的珍馐都分给了我们，您自己却在寒风里啃树皮糠饼，高义啊，先生！先生高义啊！公子，大伙儿今天这脚步可比以前轻快多了，真就是吃饱了才有活人的精气神啊！就这群病秧子，全发配北边山脚挖水渠，别在这儿碍眼。北边山脚那可是死地啊！慌什么？天高皇帝远，正适合咱们摸鱼。这边的管事脑子被驴踢了吧？用木头挖水渠。公子，小人刚才去领官粮，不仅全是发霉的陈米，还被那些官差克扣了2/3。扣就扣吧，就算他们给金山银山，老子也不稀罕。厅长大人，小的是这儿的杂役刘月，这片野地就是咱们以后干活和睡觉的地方了。睡在大树下面，这事我绝对接受不了。丁柱，带上个人去附近给我找找，有没有能助人的融通。不管找不找得到，天黑前必须滚回来。公子找到了，好地方，脚程也就1炷香的功夫。哈哈哈，丁柱眼光毒辣，去把大伙全都叫过来。从今天开始，这洞天福地就是咱们的员工宿舍了。各位，明天就要正式开工了。既然我是带队人，那咱们就先立个规矩，在工作时间上，我原本准备实行8小时工作制，但考虑到大家现在的身体素质跟弱鸡差不多，我决定暂时改成6小时工作制。公子，啥叫6小时啊？就是太阳出来了，咱们去干活；中午天热了，回来睡觉休息；下午太阳下山前不热了，再干一会儿，然后干5天活，休息2天。刮风下雨不上工，身体不舒服请假也不算旷工。老天爷啊！自古以来服徭役还有休息的说法，这比在家种地还舒坦啊！每天3顿饭，管饱，顿顿发盒饭。公子，您说的管饱是真的吗？肯定是真的，就是伙食比较单一，基本都是一个大荤配3个素菜。说实话，我还怕你们吃腻了。不腻，不用换，公子就大荤，只要有大荤就行。开什么玩笑？3顿管饱，有肉有饭，还能歇2天，这待遇谁看了都得流口水啊！行了，还有最后一条，从今天开始，1个星期必须给我洗1次澡，保持个人卫生，这是命令。洗澡比干活还难啊！我的天，这咀嚼声比野狼护食还夸张，这都4个空盒了，真能炫啊！这肚子简直像要炸开一样，我真怕他们下一秒就爆体而亡。岳兄弟，拿着，公子赏你的红烧肉套餐，怎么不合胃口？阁下，你圈养如此之多的中仆，到底所为何？说我豢养中仆，我看你怕是饿久了，身子虚的都生出幻觉，胡思乱想了。朋友，我从没有暗中蓄养亲信，更没有随意左右他人性命的心思，我不过就是个领着众人做事谋生的普通人罢了。那你给我这所谓的盒饭又是何意？无功不受禄。我只是看你饿得身形虚弱，于心不忍才分你吃食。况且洞里这些服徭役的弟兄，我都是一样相待，我何曾逼迫过任何人做违心作恶的事？对，公子不仅给我们吃肉改善伙食，还特意给我们定了6个时辰的劳作时辰，体恤大家辛苦呢。既然你反倒误会公子存心利用，那这份吃食你还是别吃了。别，我吃，
在下刘越，承蒙公子厚待赐食，感念于心。往后愿追随公子左右，尽心效力，不离不弃。这些人真是心思深沉，不过是稍加善待，对方竟一心想要追随托付，还暗自揣测我心怀大志。赶紧吃吧，吃饱了有身体才有一切。糟了，是风寒发烧。公子，我没事。烧成这样还说没事？牛福，去打盆凉水来。寻常小病，若是静养歇息，服2副汤药便能痊愈。更何况现在在溶洞内，去哪找药引？生一场风寒发热，便足以夺走人的性命。公子，你还会看病？略懂一二。现在不能拖。你在此地做了3年小吏，这附近的山上可有黄精？有，但需要进深山去找。雨刚亭，你和牛福带上火把，就在洞口附近给我找，千万别走远。再找找有没有薄荷和7叶一枝花。哥小时候家里穷，感冒发烧都是靠土方子，普通的小病我能对付，更何况我现在手里可是握着能降维打击的大杀器。药有了，但没有锅啊！咱们营地里连一块铁片都找不出来。公子，可是需要煮汤药的大型器皿。对，你有办法。以前这后山的营房养过鹿，有个废弃的石头槽子，不算太大，搬得动，好极了。没生病的人全都跟我走。提取150份 C 套餐。来，没生病的都过来搭把手，把这汤药分给发烧的弟兄喝下，出一身汗便能好转。熬浓一点。来，先喂这几个烧得厉害的。这股神奇的暖意，这甜如蜜的滋味，公子，这是仙汤吗？喝你的吧，哪儿那么多废话，一天天一惊一乍的。不得不承认，古人常年干体力活，底子就是比现代人好。这才刚发了一身大汗，脸色就肉眼可见的红润了起来。来来来，大乱炖了啊！汤汤水水的一起喝下去，去你们骨头里的寒湿。这是150份 C 套餐，兄弟们干了！大乱炖。这老邓来了就一直盯着我，完全看不出他到底想干嘛。大叔，一路走来，估计也没混上口热乎饭吧？要不咱先吃点。原来外界的传闻竟然都是真的。传闻？我才来这鸟不拉屎的地方待了几天啊，江湖上就已经有哥的传说了。不知公子如何称呼？苏晨。苏晨，原来是苏晨公子，真是好名字，极具隐士之风啊。大叔，要不你还是先吃吧。就刚才打招呼这2分钟里，你肚子已经响了6次了。苏晨公子快人快语，那老夫恭敬就不如从命了。一路赶来，确实是有些腹内空虚。大叔，饭也吃饱了，你到底是谁啊？专门跑这荒郊野岭来找我有啥？老夫名叫刘渊，是刘越的父亲。听闻此地有散财救民的仙人出世，特意过来看看。仙人？得，100%是那天可乐熬药汤惹出来的锅。我就知道会这样。大叔，这绝不是什么仙汤，估计都是误会。这玩意儿纯粹是我老家的一种日常饮品罢了。哦，日常饮品，能有半个时辰便褪去高热风寒的仙效？唉，这在古代真就是越描越黑。你尝一口，尝完就知道它到底是不是仙法。直接喝。气贯山河，直冲百脉，顺五脏之气，行君臣之礼。公子，此等神物果然不是凡品。得了，这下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，社死现场。苏晨公子，老汉此番前来还有一事相求。没事，可乐你直接带走，不用求。可乐，公子说的是此物啊？你不是来要这个的？老汉是希望犬子刘越能正式拜入公子门下，为您效犬马之劳。他不是已经和我们混在一起，天天搁这挖给渠了吗？对，倒是老汉唐突了。公子，老夫临走前有一句肺腑之言相告。这老头神神秘秘的，看到我心里一毛。你说，天下就要不太平了，
公子行事胸怀大义，又深不可测。若有朝一日公子被这天下推着黄袍加身之时，千万别忘了今日在此地散饭救人的初心，对天底下的百姓好点儿。喂，大叔，你等等，什么黄袍加身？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讲。哎，大半夜的不睡觉，搁这晃悠啥呢？公子，大伙儿吃饱了，身上有使不完的劲儿。夜里散散步，时间在劳作中悄然划过了1个月。那50个原本骨瘦如柴的汉子，如今胳膊上竟也垒起了一块结实的肌肉。但随之而来的是一个令人窒息的问题：臭。这帮爷们儿身上的汗臭简直就是生化武器，再不想办法弄点铁器造点日用品，这日子真没法过了。这是怎么了？家父身在朝堂，心怀苍生。当年大汉连年民生艰难，他冒死直言劝谏，恳请陛下暂缓大兴土木，修建陵寝。不料龙颜大怒，竟将听闻恶中袭触，急火攻心，当场咳血离世。我那年幼的小妹也在纷乱之中失散，至今杳无音信。只因直言进谏，便落得家破人亡、骨肉失散的下场。一条条鲜活人命，在那些权贵眼中，竟渺小的连蝼蚁都比不上。公子，如今天下大旱遍地，灾民流离失所。前日那边徭役工地已经因粮草断绝，闹出了大规模动乱。这场祸事很快便会蔓延过来。被逼无奈，聚众起事，向来都是生灵涂炭、死伤无数的劫难。家父临终前留下书信，特意嘱咐我务必将这半块虎符交给公子，说他日后于您定能派上用场。这便是虎符吗？我倒是从未见过，它到底是用来做什么的？家父在世时统领着一支300人的精锐骑兵，这支队伍向来是见伏为和，如见主。300人的骑兵，在朝廷看来，岂不是成了意图不轨之人，反倒惹来杀身之祸？算了，今朝有酒今朝醉，先顾眼下，找个腿脚最快的兄弟，带上6盒 A 套餐，现在立刻去总工程处那边摸摸底。切记，发现情况不对，立马撒丫子跑。公子，没活人了，总工程处那边全打起来了，地上的血把草都给染黑了。心一横，富贵险中求。走，跟我去总工程处捡漏。公子，那地方现在去不是送死吗？重点找武器库。兴，百姓苦；亡，百姓苦啊！兴百姓苦，亡百姓苦。公子能做出此等震古烁今的千古绝句，果然绝非池中之鱼。少废话，去兵器库。这些人死都死了，衣服料子还行，要不要扒下来带走？别碰，死者为大。是，公子说的对，废墟里的搜刮简直就是一场零元购。粮库果然被抢得连老鼠都不剩，兵器库里也只翻出了别人不要的5把切菜的菜刀，只要是铁的，统统给我薅走。公子，后院有马，还有马车。老天眷顾，在后院不仅找到了4匹还在低头吃草的活马，竟然还翻出了4辆马车。有了这玩意儿，运力直接起飞。你叫什么名字？你家大人呢？算了，吓傻了，留在这儿绝对活不过今晚。带上车，回营地。怎么，不饿？吃吧，我们大伙儿全吃这个。放心，没毒的。怎么还哭上了？饭不好吃？我爹娘他们若是有这一口白饭吃，就不会活生生饿死了。兴，百姓苦。既然你爹娘把命没留给了你，那你就好好吃，多多吃，带着他们的份儿拼命活下去。这个肉，公子你吃。别，你自己吃。我这人吃不了太油腻的东西。哦对，旁边那个黑色的叫可乐，可以直接喝的，甜的。我家公子对这鸡鸭鱼肉根本不感兴趣，顿顿啃杂粮饼配那黑水，吃的可香了。我总不能告诉你，在现代社会，吃粗粮才是顶流养生吧？兄弟们，天下要大乱了！第一，从今天起，徭役不干了，咱们全部转为生产自救。第二，准备大量干粮，由马车接应，分批回郡阳，把妻儿老小全接过来。咱们在这个溶洞安营扎寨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！公子万岁！得想想怎么存放盒饭了。哎呦，
牛福呢？牛大哥看我进来，就咪咪躲到前边去了。这牛福见了小姑娘比兔子跑得还快。公子救命之恩，小奴无以为报。若公子不嫌弃小奴，小奴愿意做公子丫头。别，哪能往贴身侍奉那方面想啊？这些人的心思也未免太过刻板迂腐了，反倒算是帮我解了眼下的困境。公子莫非是嫌弃我样貌平平，出身低微？我身份虽卑微，但至今仍是守身如玉，未曾有过半分失仪。停，你多大？15。叫什么？春芳。听好啊，春芳，15岁正是长身体的时候，好好吃饭，多运动。是，小奴懂了。哎，这破地方就她一个女孩，确实不方便去大通铺混住。这样吧，以后你就跟我还有牛福住帐篷，这片区域你负责打扫卫生、整理杂物，算作你的工作。真的吗？大牛哥刚才把那小丫头放进公子帐篷了吧？废话，这不是天大的好事吗？起码说明仙人有7情6欲。我有个远房表妹，今年19岁，好生养啊。等回头接家属，我非得把我表妹带来，让公子过眼。你也太不自量力了吧！你自己相貌平平，还指望表妹有多出众？别在这打趣了，一边歇着去吧。我有个亲妹妹，今年才16，那叫一个水灵。要介绍也得先介绍我妹妹。你妹妹？就你家那基因？得了吧，你找打是不是？行了，别吵了。多亏了从总工程处陵园薅回来的那批铁锅和布匹，咱们这荒野求生的生活质量，终于从石器时代迈入了封建小康。公子过奖了。大伙儿听好，今天开始干一票大的，给咱们这溶洞修条能跑马车的路出来。几天的功夫，一排排散发着清香的简易竹屋，在溶洞两侧拔地而起，彻底解决了男女隐私和蚊虫问题。紧接着，精巧的竹水杯、竹筷、竹扇，甚至竹床，像流水线一样从丁柱手里变了出来。老丁，见缝插空，给我编个肚子大口子小的捕鱼篓子，哥带你们开荤。好地方啊！喂，你们会游泳吗？公子，咱们都是北方旱下子，不识水性。来都来了，不游个野泳，简直对不起这大好河山啊！公子使不得，水里凉，千金之子坐不垂塘，公子三思。那条野生大鱼居然不讲武德，张嘴就对着我的屁股狠狠咬了一口。这里的鱼都这么厉害的吗？盯住，把我的捕鱼篓拿过来。走你！上货了！小的放生，大的用草绳串起来。牛大哥，你先前不是说公子是饮食高人，平日里清淡，只爱吃些杂粮粗食吗？从不是公子忽然想开了吧？许是这般鲜香肥美的鱼肉，就算是世外仙人见了，也难免会心生口腹之欲啊。时间如同白驹过隙，转眼又过了1个月。这段时间，大伙儿又去湖边搞了几次大扫荡，后山的陷阱也成功捕获了3头野猪。整个溶洞营地彻底变成了大型食品仓库，野猪肉干和鱼干挂满了洞顶的通风口。而我也利用系统将无数盒饭单独剥离，放在石板上烘干脱水，做成了压缩干粮。你们的任务是跨越千里回到郡阳县，把所有人的妻儿老小平安接过来。路上切记千万别走大路，遇到流民和乱军，扔下东西保命要紧。食物要是吃完了，宁可要饭也一定要活着回来。公子，您这心操的太多了。咱们以前都是些命如草芥的贱民，半块掺沙子的杂粮饼都能硬撑3天3夜，更何况现在在咱们马背上拖着的全是白花花的大米和肉干，手里还有刀。就算没了这些，咱们兄弟一路挖野菜啃树皮，也爬得回郡阳，把家眷给您带回来。出发！老子在这个山头备好酒肉，预祝各位兄弟凯旋！凯旋！公子，您怎么了？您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没事，做了个噩梦而已。咦，随机口味袋装方便面1包，这玩意儿还有下拉菜单，E套餐，高能量压缩饼干2包，矿泉水1瓶。
这是升级了。如果说之前那些白米饭、红烧肉只是让我当个大地主，那现在这方便面和压缩饼干，在这个冷兵器时代，就是妥妥的降维打击啊！公子，您别吓小奴啊！怎么了？接着尝尝这是什么好东西，也是一种饼，你把它当成你们平时吃的野菜干粮就行。哎，打住，别吃太多。公子，小奴知错，剩下的还给您。我不是抠门儿，我是说这饼它特别邪门，它遇水就会膨胀，吃一小块就能顶大半天。你一次吃多了，肚子会胀破的，会死人的。哦，公子，这是仙界的食物，对不对？吃一口就能几天不饿呀？对对对，老厉害了。算了，误会就误会吧。反正现在整个营地都觉得我是仙人，柿子多了不愁咬。公子，大事不好了！外面来了一伙土匪，已经把咱们溶洞给堵了。什么玩意儿？土匪？不是咱们入山口修了3条路，还布了那么多陷阱和路障吗？他们是长了翅膀飞上来的。小人也不知啊，那帮人邪门的很，对咱们布下的那些障眼法和机关了如指掌，直勾勾的就杀进来了。好在目前没有伤亡，只是他们领头的当家放言说要见你。见我？这便是旁人口中凶悍的匪众吗？说实话，这群人身形孱弱，毫无气力，瞧着弱不禁风，根本没几分威慑之力，一个个神沉麻木，死气沉沉，毫无精气神。用形同枯标、暮气沉沉来形容他们，再合适不过了。今日我等路过宝地，实在是饿得走投无路了，想跟当家的借点粮食。若是同意，大家秋毫无憾；若是不同意，哼哼，行啊，想借粮简单，你们随便挑个人出来，跟我身边的牛符掰个手上，赢了我这洞里的粮食管扣，要是输了，有多远滚多远。来呀！老鬼，你上，掰赢他，咱们就有活路。当家的，瞧好吧！别比了，你比不过我，别待会儿把手腕给你撅折了。狂妄，比都没比，你怎么知道赢不了？好，他算一个。那我们俩比，一局定输赢。行，既然你说了，成全你。你这块虎符是从哪儿来的？说。这是有故事啊！若有半句虚言，我今日便是豁出性命，也绝不会轻饶你。是一位朋友给的。是哪位朋友？你若说不清楚，我也只能按规矩行事了。刘月，你出来一下。公子，出什么事了？你认识这位吗？请问阁下是？在下刘月。那刘渊刘大人是你什么人？正是家父。刘公子，终于找到你们了，我找得好苦啊！你们便是刘渊老先生当年统领的那支骑兵吗？是，在下马成，曾是刘老将军麾下骑兵2营的校尉，朝廷便派我们前去镇压云州叛军，可名义上是平叛，实则断绝了我们所有的粮草与马匹补给，分明是想借叛军之父母墨。我们的主将不幸战死沙昌，临终前嘱咐我们带着剩下的残部拼死突围，往陵墓工地这边赶来。主将大人说，刘老将军生前留下嘱托，只要能在这里找到那位贵人，追随他左右，咱们弟兄们就能有活路啊！等等，贵人？既然你们都是刘老将军的旧部，怎么会不认识他的公子刘越呢？你看他如今气色好了这么多，身形也风拔了不少，跟从前判若两人，走在街上确实很难认出来啊。原来如此。那刘老将军将你们托付给我的事，将军临终前可曾跟你说过？我等愿追随公子左右，尽心效力，万死不辞。愿追随公子左右，尽心效力，万死不辞。唉，算了，既来之则依之。牛福，开仓放饭，让弟兄们都吃顿饱的。是，公子万万不可，我等都是败军残度，实在不配享用这般丰盛的饭菜。只要公子能赏我们几个野菜饼子充饥，弟兄们就心满意足了，日后定当誓死追随公子左右。马校尉，您就放心吃吧，在咱们这儿，上到公子，下到每一位弟兄，吃的都是一样的饭菜，逢年过节的时候还能额外加个鸡腿呢。您真不用这么拘谨。没错，放宽心，放开吃就好。以后还有不少事儿要仰仗各位弟兄，这顿饭就当是提前犒劳大家了。好，公子，这顿饭我们安心吃下。从今往后，我麾下100余弟兄
皆愿倾心追随，凡事听从公子安排，赴汤蹈火，绝无二话。停！大家先听我说，吃饱喝足，安稳度日才是本分，切莫总把纷争争斗挂在嘴边。再者，我也并非什么不凡之人，只是一心只想安稳度日的寻常百姓罢了。往后不必这般恭敬称呼，也无需多礼行礼，大家自在相处就好。都记下了吗？听明白了。娘啊，这辈子终于吃上没掺沙子的白饭了，肉是红烧肉啊！娘，吃上没油水的菜了。天下一片混乱，粮草绝非尘封之物，这天下怕是要变天了。老马，这几日我心里一直十分疑惑，我们费心布置了诸多陷阱与遮掩防备，着实花费了不少心力。不知你们当初是如何一路安然通行，没有触动任何机关，顺利抵达荣东门口的？公子，这事说来话长，你有所不知，这障眼法本就是战场上用来防大规模冲锋的一套奇阵，正是寇老当年亲创的。我们骑兵团里校尉以上全都要把这阵法背得滚炉烂熟。小人一开始也很奇怪，这荒郊野岭怎么会有人布寇老的阵法？好奇之下，才顺着生门摸了进来。这便是冥冥之中注定的机缘。若非熟知这套布设之法，我们一行人纵使躲过旁人侵扰，也早已困在深山之中难以为生了。搞了半天，刘越这小子把亲爹的专利拿出来用，结果正好碰上了亲爹的嫡系部队，这就是命啊！怎么回事？嫡袭了？公子回来了，您派出去的那4个兄弟把人带回来了。真回来了，好，辛苦兄弟们了。路上没吃大亏吧？没吃亏，就是路过野猪岭的时候和几个拦路的人起了点小摩擦，没什么大碍。这一路逃荒太不容易了。牛福，立刻开仓，安排所有人吃饭。是，公子。真的，白米饭，真的是白米饭啊，还有肉。哎呦，老先生，快起，我这年纪可受您这大礼。老朽是平里乡的保长，名唤孙伯安。先生救了我们全乡百姓于危难之中，这般人心善举，实在是令人感念不尽。这位老先生说话周全得体，滴水不漏，一看便知是在官场历练过、心思缜密之人。其处事的老练程度，恐怕不在刘渊老先生之下。孙老言重了，您看这样，您先去吃饭，等吃饱了咱们再聊。这一路逃荒，您可别再硬扛着晕过去了。对，公子所言极是，先吃饭。这次总共带回来多少人？公子，算上我们在内，原本一行共有317人，途中有5位弟兄因水土不服、饥寒交堵不幸离世，如今平安抵达的共有312人。公子，我们原本只打算去接家眷，谁知消息走漏后，乡里那些实在难以为生的乡亲们都一路跟着我们不肯离却。公子若要责罚，就责罚我一人，是我擅作主张。责罚你干什么？生而为人，哪有见死不救的道理？多几百张嘴而已，我这还供得起。去帮着把大家都安顿下来，地上必须用火烤过出尸再睡。公子，孙老先生曾与家父同朝为官，只因看不惯朝堂之上的奢靡之风，直言上书劝谏，结果遭人诬陷获罪，被革职归乡了。果然，这位老先生不仅学识渊博，处事也极为周全老练。老朽直言，如今营地一下涌入几百号人，人心隔肚皮，是否该一一排查造册，以防言销的钻空子？这事就拜托刘越。有个更要命的问题，咱们溶洞里的被褥、布匹、布鞋全被消耗光了。孙老见多识广，可知这附近哪里能大批补给？公子，这有何难？哦，先生教我。我们前方不远有座老母猪山，山上那伙土匪勾结官府，鱼肉乡里，如今更是变本加厉，乃是替天行道。好家伙，表面温文尔雅，据说那山寨里养有战马20余匹，但是他们常年搜刮民脂民膏，所谓的过冬被褥、衣物、布鞋，仓库里堆积如山，不计其数，就怕地形不熟。而且他们大当家的有个特殊的癖好，他极度喜欢收集黄金。黄金？去的仁义道德，奉天承运，苏臣诏曰：我们路过老母猪山，土匪竟然敢对我们动歪心思，审可忍，恕不可忍。今天决定了，干的！嗨，吓小人一跳，我还以为公子您终于想通了要造反呢，原来只是去打一窝土匪啊。这事儿简单，公子给我4匹马，我点8个兄弟，4天之内我把他们山头连根拔了。大哥，对面是坐地虎啊，几百号亡命徒，你千万别拖大呀。哼，什么亡命徒？一群连阵型都不会排的乌合之众，要不是背后有官府撑腰，我麾下一个小旗就能把他们平了。可是仅仅8个人，会不会太草率了一些？公子放心，绝对足够了。你是不是傻？我的意思是，8个人怎么可能搬得完那仓库里的黄金和被褥啊？孙老不是说他们山上有20匹马吗？难道不够驮？
哎呀，我去！看来是我对这个世界的正规军和土匪的战斗力存在严重的认知偏差。不是说这老母猪山的大当家是个收集狂吗？怎么就这么点私房钱？我的好公子哎，这可不少了。就这箱黄白之物，随便放在哪个县城，那也是比地主老财富裕很多的存在啊。也对，毕竟是古代，又没有印钞机，能有多少财富沉淀？行吧，你们兄弟几个拿去分了吧，这破铜烂铁的，我也没啥用。公子万万使不得！您救了我们骑兵团上下100多号人的命，替您打个土匪，那叫举手之劳。这等重金，小人们是万万不敢收的。废什么话，让你拿你就拿，拿一半。公子，您这是在折煞小人呢！停，老马，你下次能不能别没说两句话就磕头？听着，你带着这帮兄弟出门，却不跟借一真金银的奖励，你做主官的，打了胜仗，剩的公子留着采购物件，毕竟如今营地里几百张嘴要吃饭。这根你自己留着买酒。牛福，滚进来！牛福，滚进来！公子，俺来了。把这箱钱给刘月送去，告诉他，看着溶洞里缺什么，就派人下山去采购。钱嘛，就是用来花的。不花出去的钱叫废铁。是。史书上说，万政之国就牛逼的不行。等老子也攒够了1万匹马，岂不是神经病啊！我一个成天想着混吃等死的社畜，脑子里为什么会突然冒出什么国不国的念头？好可怕的封建童话毒啊！不行了，再这么住下去，老子迟早得被熏死在这儿。孙老，跟你商量个事儿，我打算换个地方住。这溶洞实在待不下去了。公子，终于要开始了吗？我需要找新房子，你帮我参谋参谋。咱们400多号人，换个什么地界居住比较合适？鄱阳，此地依山傍水，进可攻，退可守，历来都是兵家必争之地。定都于此，大业可期呀！停！什么兵家？什么必争？谁要去打仗啊？怎么嘛？我就是嫌这里上厕所太臭了，想换个空气好点的地方，建个大点的房子而已啊！原来如此，上兵伐谋，暗度陈仓，公子借选定新居之名，行屯兵之实，高，实在是高啊！我告你，刘月，你是个实在人，你听我说，咱们换个地方，选个地界，建个大点的新房子，把这400号人搬走。公子，苍天有眼，我们终于是要开始了吗？好好活着不好吗？为什么他们一天到晚不是想着打劫，就是琢磨着造反谋逆啊？大半夜的，你们披坚持夜的，不睡觉干嘛呢？回公子，兄弟们吃得太撑，睡不着。看看公子今日的举动，大业终于是要拉开帷幕了。是啊，再不烦我都要疯了。天天吃着神仙般的白米饭，顿顿吃鸡腿，寸功未立，我这心里慌得整宿睡不着啊！谁说不是呢？大伙的刀都磨卷枝了。可是今日看公子的神情，似乎还是有很大的顾虑，迟迟不肯挑明。那是因为他在等一个借口。借口？对，借口。像公子这等先人将士，行事必是顺天意、利民心，心存善意。所谓天时地利人和，如今咱们兵强马壮，粮草充沛，唯独缺一个借口，一个能堵住天下悠悠众口、名正言顺的借口。可是，什么样的借口能让公子名正言顺的起兵呢？只要天下的百姓信了，那假的也是真的。接下来，咱们便如此行事。
搞毛线啊！这帮人为了逼我造反，简直是丧心病狂了。公子，什么事？外面有位自称是鄱阳城父母官的瘦小老者，主动求见。让他进来。这还是我们在山里安营扎寨以来，第一次有官方背景的外人主动拜访。老先生，尝尝我家乡的饮品，风味独特，提神醒脑。公子，这饮品当真是霸道的紧，别具一格。老先生，没吃饭吧？让公子见笑了。来得仓促，途中为了躲避乱军，确实2日未曾进食了。粗茶淡饭，老先生别嫌弃。趁热，随便对付2口吧。公子高义，在这等乱世，能有一口糙蜜果腹已是奢望，老朽怎敢嫌弃？看来外界的传闻都是真的。听闻公子啥传闻？传闻公子高义身怀仙家之术，救万民于生死。仙家之术。行了行了，老先生赶紧趁热吃吧。正巧我破鄱阳城，如今海纳万民，听闻先生有意寻个新住处，这不是因为那个老先生推荐的兵家必争之地吗？真是打瞌睡碰上了枕头。赵老，天色都不早了，山里夜路不好走，要不今晚就在我这儿凑合一宿。多谢公子，公子的大恩大德，赵怀宁没齿难忘。只是有一件事，随行还有2名贴身护卫，在山下挨饿，不知能否……嗨，这事儿闹的，给他们在旁边安排个营帐歇歇。是。把这些分给大家。压缩饼干千万别一次吃完，吃多了肚子会炸，听见没？听见了。赵老先生，你是不是有难处？有事尽管说，以后搬去鄱阳，少不了要您多关照。公子，我鄱阳城大旱欠收，加之朝廷赋税如狼似虎，如今城内已是一子而食，百姓饿殍遍野呀。老朽厚颜，恳请公子施以援手，救救满城百姓。等着。哇，这是老夫有生以来吃过最不可思议的面食，太美味了，太美味了！您能赏赐我们一点这种鲜面吗？这是我全部的家产了。一点儿怎么够？全城的老百姓塞牙缝。我手底下现在有9匹大马，4辆大车，全部装满，给你们拉9车过去，先暂解燃眉之急吧。公子高义呀，古代人真是不补钙，动不动就跪，烦个人。牛福，立刻去把孙伯安和刘越给我叫来，准备商讨整体搬迁鄱阳的事宜。行军路线在哪里渡河，在哪里扎营？第1队和第2队的间距保持多少？粮草车队有哪队护卫？不过公子啊，古语有云：天降祥瑞，皆是天意。这天意若是到了，也是人力所不能及呀。唉，队伍大了，这帮人是越来越不好带了啊！乖乖，这地方好大。公子，这鄱阳城可不是一般的州府，此地乃是前2个长赵的建都之地，城墙基石里都沁着龙气呢。难怪，这底蕴看着就不一般。不行，这算什么房子？公子，仓促之间只能让大伙先将就几日。刘越已经联系好了工头，从明日起便带领大家夯土烧土坯，正式盖房，进度要快，务必在雨季来临之前，让所有人都有个遮风挡雨的砖瓦房。公子，你可算来了。公子您歇息的住所，下官早已为您安排妥当，请随我来。要说办事，还得是体制内的老油条专业。
毕竟我这骨子里是个现代人，对睡露天和帐篷有着本能的抵触。乖乖，这占地面积都快赶上小半个故宫了吧？住这儿，正是此地啊。老赵啊，我确实是想住砖瓦房，但也没想住皇宫啊，这也太大了。我感觉我这点微薄的福报根本镇不住这风水啊。有没有小点的院子？或者干脆把大伙全喊过来一起住，省得盖房子了。我看这地方塞个1000把人都没问题啊。公子，救我全城百姓性命，区区一座旧朝行宫算得了什么？这房子乃是身外之物，更配得上公子的身份。公子无需担心那些平民，夯土盖房不过是顺手的事儿。至于这偌大的宫殿，不用放久，这里自然会有很多人住进来的。这破地方还能招商引资怎么的？睡在这结实的雕花大床上，也听不到半声该死的蚊子叫了啊！进城的感觉真爽。老孙，4个发饭点立起来，规矩定死，1人1盒，不准多给，杜绝囤积。骑兵团散出去，挨家挨户摸牌，病重下不了床的直接送饭上门。以前面对几十号人，我能大手一挥，潇洒无比。可面对整整1城的灾民，我的天，我到底是来当救世主的，还是来把自己累死的？哎呦我，哎呦我！不行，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，这么发饭不是长久之计。等熬过这个冬天，来年开春后，必须组织大伙春耕种地。赵老，你看我们大部队也来了这么久了，你是不是帮忙把名号的问题给解决一下？名号？名号？你想啊，我们这几百号人跟着我从深山老林里出来，总得落个名册吧？有了名号以后，不管他们是经商、种地还是做手艺，起码在城里是合规的。你说对不对？下官明白了，公子深谋远虑，下官今夜便去安排。他到底明白什么了？到了今天，这一步也是必然了。公子今日向我索要名号，我便知道该来的终究还是来了。大业的最后一步，退无可退。当今圣上荒淫无度，今年大旱，流民四起，饿殍遍野，这高位自是有德者居之。可是咱们目前的兵力还是太少，现在就公然定号竖反旗，会不会引发朝廷大军不必要的围剿？可是各位大人没有注意到，我家公子平时看着好就是个想多种几亩地的随缘性子，咱们就把他架上，他会不会不乐意啊？糊涂，公子那是胸有积雷而面如平湖，他既然主动提出了正名号，便是在敲打我们。如今大事已成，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。咱们上了公子这条船，就只能一条道走到黑。这古代的邪风，怎么吹得人后脖梗子直发凉啊？春芳，老赵他们脑子里装的什么？这颜色我也忍了，可这上面的刺绣，雕龙画凤的。公子，孙老先生说这是您特制的正装，过2天其他城的领导要来开大会，商讨大行动，让您务必穿的正式、气气堂堂的呢。行吧，行吧，我将就穿穿吧。吾皇万岁，万万岁！公子，时至今日，天下苦前朝久矣，民将不民，国将不国。我等愿追随先生，成就千古霸业。不是，大家不笑开玩笑，这一点都不好笑了。公子，天命难违，天下百姓期盼着公子啊！不是，这事儿公子，我等生于乱世，难逢明主。今日公子若拒绝，我等在这世上也无任何期待，唯有一死。今日公子若拒绝，我等唯有一死。难怪古时上殿面君不能带武器，这制度有道理啊。眼下这情况，我若不答应，估计就血溅质朴了。没办法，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。哎，既然大家都如此苦苦相劝，我就勉为其难的当这个皇帝吧。不对，我操！以外人的眼光看，是我在演啊。886年，苏陈自立为帝，改国号为罗，建都鄱阳，史称大罗先帝。大罗先帝这名字要是没经过这帮老狐狸的提前预谋，我今天倒立洗头。吾皇万岁！当下百废待兴，田地荒废，万民失所，乘此天地共欢、新朝召见的时刻，臣斗胆请奏，当举众人之力，商讨一下咱们大罗的开国国策。臣等附议。既来之则安之。好歹我也是受过现代9年义务教育和高等教育的新人类，不就是当个封建王朝的皇帝吗？就当自己开了家大型创业公司，我是 CEO 就行了。好家伙，这察言观色、拿捏领导意图的本事，简直是天生的职场王者啊！如今这局势，强敌环伺，我的建议是，就是韬光养晦，广积粮，换称王。
吾皇万岁！可是，哎呀，你娘的是不是出门没吃药？哪来这么多反对意见？唧唧歪歪的，你不想吃饱饭了？别连累老子！记住，第一，吾皇永远是对的；第二，假如吾皇错了，请参考第一条。那边怎么了？吾皇万岁！受伤了没有？没受伤。那你怎么走路歪歪扭扭的？没有，臣刚才一听圣言，心中过于激动，不小心自己跌倒的。这位大人，你叫什么名字？下官康为民。康大人，众人拾柴火焰王，团结就是力量，不是饭量。如果你们有好的建议，却因为害怕而不敢说，吃亏的是我们在座的所有人啊！当今灾荒肆虐，百姓家中种粮早已吃尽，想要韬光养晦，仅仅恢复农业生产都是万般困难的。怎么说，皇上，家境富裕的或许会囤积谷种，可即便种了，百姓还要吃饭，两边此消彼长，起码要3年的光景，才能勉强恢复往日的大半。要是结出来的粮食不吃，接着当种子种了，若真能如此，1年便可恢复鼎盛。可是皇上，这良田和土地皆在土地兼并改革，这妥妥的王朝末期历史书上的狗血剧情啊！老子手里握着无线外卖系统，粮食这种东西，只要我愿意，一道政策就能让这些囤粮的地主老财倾家荡产。康大人主管生产，还会种签，启禀吾皇，下官不光懂得种地，我育种、畜牧、养殖皆精通无比。我去，这简直是个古代的农业科学家呀！这老狐狸不声不响的，到底帮我忽悠来了多少满级牛人啊？吾皇万岁！陈进言，当下当议国土城防建设。我一听头都大了，防区划分兵力调配，这不聊个3天3夜能出决议？这都快中午了，肚子都饿了。妈，这小子是我肚子里的蛔虫成精了吗？先吃饭。这么久了，要上厕所的也赶紧去解决一下。厕所上朝上到一半去吃饭，这成何体统？而且啥叫厕所？没听清。20分钟后，咱们大殿外开饭。朕刚说的你们都听见了吗？想上厕所的赶快去，20分钟后开饭，就是皇上准大伙出宫了。哦，这上朝上到一半，皇帝带头下令带先拉屎的，这上下5000年估计也加独一份了吧？小人福顺叩见吾皇。福顺是吧？太监，回吾皇，小人现在还不是，但只要吾皇一句话，小人可以是。